拆成这个样子，应该都是用户自行拆卸过。这个我全部拆出来了，转子有点插铁，但是光觉哐哐响，这里有响声，应该就是轴承那个压盖。就是这个东西响了，漏油太严重了。这就是德国产的2.28D。这台德国制造的已经维修好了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16厘的钻头去打下孔，看看力度怎么样。